你在干嘛？我睡不着。那你唱歌给我听。哦，我在上班呢。那你数羊给我听。哦，一只羊，两只羊，三只羊。羊不是用只来数的，是用头来算的。可是大家不是都这样算吗？快数，快数啦。哦。一头羊，两头羊，三头羊，四头羊，五头羊，六头。谢谢豆浆，谢谢。哎，老板，你给做，我要冰的。喂。你干嘛插队啊？没看到大家都在排队哦、喔。没关系，我刚好排队，可是老板给错了。不管，你离队就是要再排队。谢谢，请排队。谢谢老板娘。哎、欸。是的话，我就先走。哎，等一下，不能等。为什么？你不要说你有伤啊！明天会有人帮忙的。我们要绕着你走，爱我，非你莫属，我只愿守护有你给我的幸福。怕哭。哦哦哦哦哦。你干嘛带我的酒啊？一大早喝什么酒？你要陪我。陪你什么？带我离开这个城市。到一个有很多野姜花的地方。懂得让我流泪的人，给的感动一定是最深。哦，在我心中留下伤痕，你总是变了星辰。生气
只愿守护有你给我的幸福。怎么哭？才没有嘞，我是因为肚子饿才哭的。我不管了，你要陪我去吃早餐。我是病人哎。我不管了，走。走啊走啊，快点！哎哎，你们要去哪里啊？哎。笑的人，再没有谁比你有天分。请你闯进我的心门，明天的美梦你完成。